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陶志健。在蒙特利尔的夏天到来之际，我想跟大家分享一首晚冰的诗作《茶韵禅心》。喜欢茶，也许是因为我们曾经生长在同一块土壤。喜欢茶，也许是因为父亲爱茶，我在茶香的沐浴熏陶中长大。在洋溢着法兰西风情的土地上，我并没有因为咖啡和红酒的浓郁香醇而把茶遗忘和疏远。我们依旧朝夕相伴，迎来送往，在风雨交加的夜晚共度无眠。淡淡的茶散发着佛性，一花一叶的禅意能使心绪舒缓安宁。我常把茶与和联系在一起，因为它们拥有共同的修为和品性。沏一杯茶，让芳香拂去尘土，在茶卷茶书中听暮鼓晨钟，被茶滋养过的心平静舒展，不再为世间琐事忧烦。把安然放进茶盏，让意念行走在气血之间。人在时光中聚首，缘在诗意中相逢。取几株神奇的东方绿叶，让他们在纯净的圣劳伦斯河水中释放本真。四季轮回，花开花落，细数流年岁月，慢品茶韵禅心。